宝宝们，快来跟我抢三角骨的大眼毛，这个是寻味怪家的，正常去买都是19.95包，咱家下单减3块16.9啊。但空家关键优惠券是随时还的啊，买回家收到后尝尝，一包是100克，里面会稍微带点小油。3种口味，推荐是孜然和香辣的啊，好好吃的，放心拍，基本上嘎嘎香。你拿我快点给我来，好不好？挺好吃的，来吧。就这下8加1老好吃了，宝们，俩味儿都好吃。藤椒有8吃，这仨味儿里面我就选这俩。爱吃的你就冲吧，尝一尝。